猪头皮炒韭菜，里头应了灶卡。好来，今仔甲大家介绍2024 3月23羊葵大战热河。伫即内底设计到一个真趣味物件哦，羊葵抢热河，吼，啊个热河抢羊葵，吼。羊葵，阮即组呢选热河的世界名曲《相思》，啊，阮先唱吼，唱，啊，阮的即个皮亚诺老师弹间奏。皮亚诺老师间奏弹完了后，接过热河的皮亚诺手，无缝接轨，吼，啊了就换热河这组吼起来，安尼吼，所以这是每一个办音乐会的小朋友爱注意吼。上好就是讲要合办音乐会啊，两组要有互相有交陪就对了吼。羊葵这组的这个和音高手陈春杰吼，帮这个相思吼唱和音，吼，唱完一鞠躬，大家拍破。
即马换即个赖河唱秧柜吼，赖河的即个斗绕这走唱队，就选即个菊花开的时吼，不但是甲精心编曲，佮加真侪口碑，加真侪即个水牛内底无共款情节吼，讲伫内底。即满中吼开始干燥啊，吼有无？阮就春节起来，王信云起来，我起来安尼吼，中佮经过一个口碑转场，violin。这个平安路过无缝接轨所以这个做伙合办这个音乐会秧葵大战赖河大战秧葵拢有唱对方的歌来做一个转场非常水的无缝接轨的一个实验啦大家嘛是看甲欢喜甲拍破一直吹就对啦菊花开的时，阮拢会想起你，想起你瘦瘦的身躯，我伫水牛边。菊花谢的时，阮拢会怀念你，怀念你天真的年纪。亲像可爱的花蕊，你若当看着水牛，牵去山脚去食草，搁一边看册，看甲日头落山，当时转去自问市。无用你厝后，搁会加放水，互恁老爸洗面，你实在有影有效。你是怎样煞来听学的？恁阿爸实在是毋捌世事。阮阿爸毋是遮尔毋捌世事的人啦。伊咧甲我叫我停学的时，伊嘛讲甲你好呢。阮阿母死啊，牛拢无人看。恁阿母过身啊，安尼实在真忝头呢。乌手家家球，地灵时脚球球。水牛乌白手，看咧甲我体阮老友。恁阿爸呢？伊去做路啊。恁若即几工拢无去边仔迄边看？牛袂互人啊。牛阁袂通啊？阮的田组若袂出来。田组若无力，阮的田会去互人收转去。后来水牛袂赢，看你目屎流，恁阿爸搁欠50箍，煞借钱借来阮兜。阮老爸竟然甲伊买来做生意，互阮真想要到。这是啥物纪念？阮真正想要甲出走。迄年你才12岁，就互阮心内非常敬佩。迄年啊，伊才12岁那定，做互阮实在非常的惋惜啊。
情花蕊呀，你水。过来呢，阮就想讲，既然啦热河大战杨贵吼，阮甲尾仔吼就做一个 bonus 啦吼，桃花过度，当做阮欢乐吼欢喜大家买就对啦吼。就是阮想讲吼，热河甲杨贵一定拢足爱唱足侪足趣味的古早民谣，所以阮就下落地下落地下里就下落地下甲吹咧吼，台顶台骹。大家欢喜大唱歌吼，嘛符合即个热河甲杨贵吼，即个快乐乐观关怀本土的即个文学精神就对啦。这大家会晓，下落地下会，下落地下里就下落地下哦，对无？是这了，下落地下，嘿。